活编全球的生活大爆炸要剧终了，这事儿是真的。就在昨天，官方宣布今年9月开播的第12季即将是本剧的剧终季了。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君君内心是拒绝的，毕竟生活大爆炸这部剧从2007年播出以来已经陪伴我们11年了。自第6季播出以来，每年的观众超过了1800万人，这已经不仅仅是一部剧，而是11年来无数人的青春。它有着理工科男的独特笑话，也是很多学生学习英语的美剧首选。四个高智商低情商的理工科宅男以及一个美女邻居的故事，就在两间小小的公寓里展开。而主角们也凭着这部剧获得了极高的人气和各种奖项，其中谢尔顿 Sheldon 人物塑造的成功，从小谢尔顿这部衍生剧就能看出来了。就像网友所说的，人人都爱谢尔顿。不得不说，生活大爆炸里塑造的每个人物都很鲜活，谢尔顿 Sheldon 就是很典型的死宅男了。君君觉得用学习上的天才、生活上的蠢才来形容他真的再贴切不过了。而且正是因为这种巨大的反差，才能够制造出无数的笑点，让人捧腹大笑。比如坐沙发一定要坐在专属位上，因为那里可以正对着电视敲门，一定要敲3下，而且边敲边喊名字。有一个 pod list， 固定的时间只能做固定的事，每天都有一套当日专用睡衣，弄脏了就算光屁股也不换别的。还有一个自创的单词 Bazinger， 意思是逗你玩呢。这样的谢尔多 Sheldon 真的是让人又爱又恨。然而在所有人都觉得他会孤独终老的时候，艾米 Bimby 出现了，一个生物女博士，被粉丝表示为换了个性别的谢尔多 Sheldon。 在咖啡馆里，两个怪咖相见恨晚相处的过程中，也撒了不少狗粮。观众内心 boss， 自己养的猪终于会拱白菜了。而在已经播出的第11季里，他们终于结婚了。看到婚礼上谢尔多 Sheldon 亲吻艾米 Bimby 的那一刻，君君内心那个激动娃又哭又笑的，鼻涕泡都吹出来了。室友在旁边跟看傻子似的看着，而 Penny 作为开始唯一的女主，一出现就自带光环，又美又性感。虽然一路的感情线都很坎坷，但好在最后与傻傻的莱纳德 Leonard 在一起了，也是甜到不行。而且两人的关系不再是来自相反世界的小情侣，更像是好好扶持彼此的老伴儿。但是不得不说，霍华德 Howard 才是大爆炸里的人生赢家，不仅最先有了老婆，还有一对可爱的双胞胎宝宝。除此之外，男闺蜜婴儿保姆样样不少，而他跟伯纳代特 Bernadette 的感情故事也带来超多笑点，典型的相爱相杀了。从一个上万千少女都避之不及的怪胎，硬生生变成了一个深情似海的模范老公，能够弹琴唱歌，能够说中文，还能够上天呢。 But 最后一季里最有可能有重大变动的角色要数拉杰什 Rob 了，因为这怕是主角里唯一一个吃狗粮至今的人。但其实想想，从第一季里连跟女生说话都不敢的他，到现在可以正常恋爱了，还是有了很大转变的。或许在他眼中，霍华德 Howard 还是真爱吧，哈哈哈。对此主创团队表示会竭尽全力为大家奉上一个史诗般完美的结局。而对于这个消息，歪国网友们也都表示很不舍，推特留言上一片哀嚎。是的，现在我认为我下一步要看什么剧了，这里再也没有好看的情景喜剧了，再也没有。还有很多网友希望能够制作出更多的衍生剧 ，也有直接大喊不难以接受型的狂热剧粉。而国内的网友们更多的则是打趣道，